大家好，我是叶阳天，很久没有跟大家分享与狗狗有关的干货了。今天抽空说说养狗方面的有关小知识，如果觉得对你有帮助，记得赶紧收藏起来吧，免得需要的时候找不到这个视频了哦。现在正处于冬天寒冷期，这段时间我收到的最多的评论和私信和留言都是问冬天怎么预防狗狗感冒，万一狗狗感冒了又该怎么办？其实吧，以我养狗的经验来看，预防狗狗感冒最主要的预防措施无非也就2个。第一个就是务必要做好防寒保暖，不管你是圈养的还是笼养的还是散养的，冬天气温低，北风吹，还时不时的下雨下雪还冰冻，虽然狗狗长着很厚的一层毛，但是也怕冷，所以狗舍遮风挡雨和铺垫干净温暖的东西必不可少，不管是稻草还是废旧的衣服，你给它们的窝里铺上厚厚的一层，总比狗直接睡在地面上暖和吧。晚上一定不能让那个贼风吹进狗窝里面哦，尽量不让狗狗淋雨。那第2个措施就是冬天尽量让狗狗吃饱吃好。我这里需要说明的是，我说吃饱不是让狗狗吃得很撑的那种，就是别让它们饿着就行。还有就是营养方面要跟上，如果你的狗狗营养跟不上，瘦的皮包骨头，身上都没有脂肪，试想一下，它那瘦弱的身体本来就热不禁风了，还拿什么来御寒呢？就像我们人一样嘛，我感觉瘦的人就比胖的人怕冷一点，因为它脂肪少，血流量也就没那么大，自然就畏寒。大家说是不是这么个理呀？说了预防措施，那就该说说万一感冒了又该怎么办了。如果狗狗一不小心因为受到寒冷侵袭，或者遇到天气突变，又或者是冷热天气剧烈变化，又或者是因为狗舍里面阴冷潮湿，还有就是淋雨风吹引发感冒以后就必须马上采取措施了。感冒的症状一般都是以咳嗽、发烧、流脓鼻涕、食欲减退、呼吸急促、畏寒怕冷等这些症状为主。我一般都会先解热镇痛，可以用防止继发感染，同时可以用防止引发肺部感染，基本上几天就能够痊愈。欢欢刚来的时候也感冒了，买来之前我这里温度是20-30多度，买回来之后2-3天气温骤降20多度，一下子从夏天直接到了冬天。由于应激反应和气温不适感冒了，也就是那几天黑虎，也就是这2只卡斯罗也感冒了。气温降得太厉害，加上那卡斯罗的毛又浅，又是隆鼻涕又是咳嗽的，用对药之后才4天基本上就恢复正常了。好了，今天就跟大家分享这么多了，记得给我点点关注，点点赞吧，你们的支持就是我前进的动力哦，拜拜。